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4月21号星期日啊。最近啊，火遍全网，有一篇文章叫《我妻之死》啊。它呢是2024年4月8号，就差不多十几天之前啊，是一个加拿大的一个华侨，他自己署名呢叫乔加兰，我不知道这是笔名还是真名啊。但在这里边，他提到了他的妻子，他说妻子的名字叫张敏，那这个应该呢，我看应该是这个是真名啊。这乔加兰写的这篇文章叫《我妻之死》。那篇文章最近呢是非常非常的火，你几乎在很多地方都能看到，是吧？当然就是说你在这个就是这个反贼和这个反贼和这个黑手党里边你是看不到的啊。基本上呢就是说呢，但是小粉红呢也不认可，你知道吗？它都是在一些什么，比如说这个微信啊，还有小红书上，这个现在特别火啊，满哪都在说，大家都在发表一些评论啊。那么我们呢也来说一说这个，因为这个实在是太火了，这个东西它反映了很多呢一些这个现实情况，好吧？那他的文章呢，这个非常长，我可能得分几段把它讲完，好吧？然后呢，我想着在其中呢跳过一些，但是呢，写的真不错，文笔非常好。那我呢也进行了一些呢非常细小的一些删减啊，基本上但是就没怎么太删减，好不好？我们来看看他说什么吧，好不好？在说的过程当中，我们来说，好吧？他说这样，他说这篇长文啊，我写的很苦很痛，但我自感呢有种责任，我必须得写。我妻子呢在加拿大温尼坡。健康科学中心 HIC 住院的日子里，大部分时间都有我的日夜守候。我目睹亲历了我妻子病情以及加拿大医疗体制针对危重病患的实际的应对，使我有很多感慨和不解，也令我下定决心一定要呢付诸文字啊！你看这种情况，他老婆呢，他们两个在加拿大的华侨，他老婆在加拿大呢，最后呢这个病逝了。病逝之后呢，他对加拿大的这个医疗体系呢，有一些见解，有一些见解啊。那这里边就现在引发了很多问题，那很多人指责他是拿了共产党的钱写这篇文章呢，来这个这个侮辱西方，侮辱这个北美，侮辱这个加拿大和美国的这个医疗体系啊，等等等等的，反正就是你知道吗，是上纲上线啊。有的人说呢，说这是就他上到了一个政治的意识形态之争了啊。我觉得中国人在这里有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他老婆是在中国，就是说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大家一边倒的就骂中国的这医疗，骂中国的医生，骂中国的医院。如果是在美国，在加拿大呢，就一边倒的在骂他，骂这个老公啊。我觉得呢，中国人在这方面呢，我觉得还是我们有待这个提高和思考。有的时候呢，其实你冷静下来想一想呢，有一些东西就是说，虽然吧他在加拿大生活，但我经常说，在加拿大的也是人啊，对不对？也不能够说哦，在中国的是人。但你看他在中国，他老婆要是这个癌症死了的话，你就同情可怜他；他如果在加拿大呢，你就要有谩骂和侮辱他。我觉得呢，就是说他虽然是一个华人，然后移民到了加拿大，那也是个人。我觉得出于对人的基本尊重，有些事情的话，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探讨一下，好吧？那接着说啊，他说这篇长文我尽量客观陈述，因为在医学方面我有不可回避的短板，所以我特别希望国内外的医疗专业人士，特别是呼吸和肿瘤方面的专家学者，能够读到我的这篇文章，帮我理清妻子整个病程，并且这其中有太多让我难以理解的地方。那这篇文章呢，写作过程很煎熬，实际上我原本打算在我妻子离世一周年之际再写的，也就是呢，到了2024年10月，他是2023年10月死的，像不像他等一年，等到今年的10月再写？那主要考虑的是我的承受能力。那即使是今天，我翻看妻子过往的音像文字，整理妻子的遗物，仍会泪流满面，不能自已。所以把时间拉长，一年之后再写，可能就可以平静客观地回顾妻子临终医疗和去世的过程。然而最近这段时间，我一直有某种担心，怕一年之后我的记忆力会靠不住，一些细节可能会记错或丢失，包括一些诸如我妻子或我手机存的一些记录，说不定哪天手机丢了或出现故障。妻子医疗过程中关键节点就难以呢准确呈现，我一定会呢痛悔不已。所以呢，在这里呢，他说这篇文章提笔是在呢今年二月初，2024年2月初，也就是当时呢是我妻子去世的70多天，那最终决定呢提笔开始写，写完之日呢又过了呢70多天，等于写到4月份才写完。所以呢，之所以用这么长久才能够完成，是因为写作过程呢实在太痛苦了，尤其在开始的时候，常常没写几段，第二天都不敢呢再回顾，甚至需要好几天填底伤口才能够呢继续往下写，所以写了70多天啊。他说前一段呢，我发过一个朋友圈，配了我妻子和孩子们去年的照片，很多朋友呢关心我，担心我还没有从悲痛中呢走出来。我宽慰这位朋友道，说我已经没事了，只是觉得我妻子这么可爱，应该被常常怀念。同理，这篇长文目的之一就是来纪念我可爱的妻子，一个37岁就离开这个他深爱的世界，离开他3个年幼的孩子的母亲。
他三个小孩都非常的小，网上有他们的家的，他还发了他家的照片和小孩的照片什么的，你感兴趣可以看一下，我就不给你这个看了，好吧？那所以呢，他说本文的第二个目的就是经过我的客观陈述，反省我作为丈夫的过失啊。那这里边呢，很多人都指责他，说他拿了中共的钱反美反帝反西方啊，二说呢，你老婆的死都因为你不够关心或怎么样的，我觉得真的就是他家有三个小孩。啊，就是照顾三个小孩也很艰难，所以我觉得我只能说呢，我现在我不知道这位先生啊，他说他叫乔什么家什么，我忘了叫乔家什么了，我想想看，乔家兰啊，我忘了他，乔家兰，如果乔先生能看到这个视频的话呢，我只能说呢，我希望你要坚强，你是一个中国人，你生在中国，虽然你移民了，但是你现在你写文章你还用简体中文在写，要不然你拿英文写，他你偏要拿简体中文写，那没办法，那就是说中国呢就这样。啊，你看之前有一个那个什么幼儿园还是小学那个小孩被老师开车压死了，结果呢全网呢骂他妈妈，啊，都是骂他妈妈，最后把他妈妈骂死，他妈妈最后跳楼自杀了，啊，所以我要跟你说呢，你生活在中国，你是一个中国人，这就是你的原罪，啊，这就是你身上不得不背负的一个枷锁，这是没办法的，我也是一个中国人，我们是中国人，中国傻逼多，啊，中国神经病多，中国妈疯子多。出了事呢都是在骂你，不是说在骂那个事儿，所以没办法，这都是我们要背负的，我们每个人都必须面对，我们是一个中国人，中国就是一个绞肉机，就虽然我们离开了中国，我们到了全世界任何地方，我们还在那个绞肉机里，因为那个绞肉机不是那片土地，是那片人，那你还在这片人里边，当我们还拿简体中文在写作，当我们拿简体中文在这个表达的时候，在我们在录视频的时候，我们就在这个绞肉机里。你逃到了加拿大，你也在这绞肉机；你逃到了欧洲，你也在绞，你永远在这个绞肉机里，你躲不掉的，这是没办法。你是一个中国人，这是你的原罪，这东西如影随形，一直跟着你，所以你必须要坚强。作为一个中国人，你只能坚强。还有之前那个他老婆和三个孩子被保姆放火烧死了，对不对？后来他再结婚又生孩子又怎么着，也是被一堆人骂成了一堆，简直一堆烂泥啊，骂成了一堆臭狗屎啊。那没办法，只能坚强。你不坚强，你可能就有个虫子啊。你不坚强，你可能活不下去。说实话，以你目前这个情况，我也看到，就网上现在对你的这个质疑，对你的这个谩骂和侮辱啊比较多。所以呢，我只能说呢，你只能坚强。没办法，你是一个中国人，你必须得坚强。那真的就是那个芙蓉镇那句话，就是你是一个中国人，然后你必须你要活下去，像牲口一样活下去，你知道吗？你不要以为你只是在大陆是这样，台湾其实又怎么样？台湾出点事儿不也是一堆就是乱七八糟的往上去？你看台湾就两党之间的这种攻击，互相的那种攻击，真的上纲上线到一个什么程度？啊，我不知道，简直就是到了一个。而最近这两天，台湾又出了一个事儿，就是什么 N 号房是什么的，还、啊、黄是不是黄子佼有、什么未成年的视频什么的，反正大家吵啊闹啊，互相攻击啊，也是好像有一个网红就是觉得说是什么，反正又开始攻击那个网红叫什么统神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他们在那儿吵到了一个非常的这个激烈，互相谩骂攻击，然后说对方什么这个侵害未成怎么着的，反正就是你知道吗？也是到这个地步，所以呢，就是说中国人呢，他就这么一个舆论环境，你到哪儿都如此。你不是说一定是共产党，你民国时期呢，这个谁那个民国时期死的时候写那什么"人言可畏"四个字，他叫什么来着？那个女演员，阮玲玉那属于民国时期，那是共产党还没执政了吧？阮玲玉最后不也是被骂死了吗？活活骂死了吗？对吧？钟山展他妈，钟山展中国首富吧？你他妈不也被骂死了吗？所以就这么个情况，所以呢就没办法，你是一个中国人，这是你就活该，没办法，让你生在这儿了呢，对不对？那你投胎没投好，那我怎么办呢？对不对？我不也是，我他妈天天就跟那个孙悟空在太阳炼丹炉里练一样，对不对？你说什么玩意儿都有，你懂我意思吗？就没办法，对不对？然后对，所以呢，好吧，你就只能坚强，好吧？就是我们都是中国人，我们互相呢共勉，只能是共勉。我们作为一个中国人，我们不坚强，我们怎么办呢？对不对？对，没办法啊。好，他说呢，首先呢，反省我作为丈夫的这种过失，同时让大家，尤其是医学的内行学者们来呢，这个裁判一下，我妻子走的过程是否存在就是加拿大这种医疗体制的这种缺憾啊，以及具体的医疗对应方面的疏失和草率。啊，就是说做了一个反省。那由于呢，他现在在反省加拿大的这个医疗体系，那你想遭到的谩骂就很多了。因为这个加拿大和美国的这个医疗体系基本上是放在一个神组牌的这么一个位置上，你知道吗？就好像对于某些人，就是宗教是不能碰的。你既然质疑这种东西，那肯定要谩骂你。尤其在中国，就美国人基本上是也在骂，但是中国人有一些，尤其是恨我党和反贼，这基本上是他就是说这个海外的月亮比中国圆的一大的这个就是说一个因素，这是
是一大理由和借口，对不对？就是没有了这个，那简直就是他的世界都崩，人生观都崩塌了。所以他要誓死来捍卫这个东西的。所以呢，任何一个中国人，当你在这个质疑美国和加拿大的医疗体系的时候，你都要想到，就是说对于恨共党反对党，这是他的祖宗牌位，这是不能碰的，你知道吗？你妈的，你感觉就是要拆他们家的祠堂那种感觉的，你知道吗？就到这个地步啊。那好，接着说啊。他说呢，因为文章前半部分有不少医疗细节，若时间有限，读者朋友们可以直接跳至后面，医生劝我妻子放弃，开始呢读起。但是我呢想呢，我呢就不跳过了，我把前面呢也一样给你读了，好不好？你自己要跳呢自己去跳，好吧？那我们来看啊，他说，他首先来讲是2023年的十月，他老婆的身体呢开始呢出现了这个不适啊，刚开始呢就是误判了，认为是肠胃炎，耽误了一些时间。还有呢，就秋冬换季时呢长期咳嗽，并不是很剧烈的咳嗽，慢慢的也就自愈了。自我诊断为呢天气变换、温度下降，导致的呢过敏性的这个咳嗽。那这一系列的症状都没有引起呢多大的重视，除了我们病人自己的这个疏失，自己有问题也承认，对不对？但是呢，也有两个呢最为重要的原因，让我们在第一时间排除了是重大这个疾患的可能性啊，就是当然在这很多人就说，就埋怨他们说你们自己没有注意啊，你自己没有检查出来。那我们来看看为什么自己没有检查出来。好，第一次啊，2023年的9月15号去看了家庭医生，做了呢这个例行的体检。那这位家庭医生从长相看似乎呢是中东裔，但也有可能呢是欧洲裔啊。那为什么要强调这一点？因为在海外呢是这样子。海外呢对中国人的污蔑到了一定程度，你在中国的时候呢，这样他不会污蔑的这个西医，因为中国的医生呢绝大多数都是中国人，99%都中，也许有一两个外国医生他比较少，绝大多数都是中国人。那这个时候呢，在中国的时候，因为你分不开嘛，都是中国人分不开，那么我们来区分，就是说呢，我们来西医，中国人的西医和中国人的中医，那么中医呢都是谋财害命的，中药呢都是毒药，好不好？但是到了海外呢就不一样了，海外因为99%呢都是西医，也有中海外也有中医啊，但是中医特别少，占的比例非常低。那怎么办呢？那我们就说呢，我们就这样，就说呢，西医里边凡是中国人的都算中医，虽然他是西医，但是他是中国人，他是中国人的西医，所以简称呢也叫中医。所以在中国，如果你最后耽误了出问题了，那他问你，首先你是不是，那你坏了，你肯定是看的中国人家庭医生，你要看的白人呢你肯定没事，你要看到外国人呢肯定没事，你是被中国人的西医给耽误了。在中国呢你肯定是被中医耽误了，但是在外国呢你就是被中国人的西医的耽误了，简称呢也是中医，要被外国中医耽误了，你知道吧？那么他要给你强调，我看的不是中国人的家庭医生，我看的是一个呢不知道是中东裔还是欧洲裔的，但是反正是加拿大的这个医生啊。那我要跟你这么说啊，他既然开了家庭诊所，他既然是个家庭医生，他肯定是拿到加拿大的行医执照了，没有的话肯定是不允许他这行医，对不对？那实际上呢，不管他是什么裔的，按理说他就是一个中国裔的，那也应该归入到加拿大的医疗体系里边去，对不对？你不能说因为他是一个中国人，那中国人在你加拿大也上你的医学院了，也考了你的医生执照了，那最后那不算你加拿大的吗？那因为这人种，不要因为人种他妈的就不算，这个就是。但不管怎么着吧，人家也强调了啊，我看的这个是一个中东裔或者是个欧洲裔的，不是中国人，你们不要呢拿这个事儿呢去污蔑中国人，说是因为中国医生给我们耽误了，不是，好吧？那这个加拿大的我不知道他有什么意的，他也说不清楚，我只能说他这个加拿大的医生这没问题，对不对？他在加拿大有正式的这个行医资格，有行医执照，那他就是个加拿大的医生，这没问题吧？好吧，我们说这个加拿大医生啊，对他们全家五口，连他带三个孩子都进行了呢体检，包括对张敏他老婆的胸肺部进行听诊，结论是他老婆的身体良好。然而家庭医生体检的这一天，距离张敏因晚期肺癌病逝仅2个半月，啊，也就是说，他是2023年的9月15号，10月底差不多人就没有了。9月15号，加拿大医生处在加拿大有加拿大有行医执照的医生处进行了体检，医生说身体健康，没事儿。2个半月之后人没了，你这家庭医生他妈怎么查的？你能跟我说说吗？你检查了个鬼啊，在那哈儿，你这个例行体检啥也没查出来。好不好？那这个呢就算了。有的人会说，因为家庭医生嘛，不可靠，不能这么说啊啊！我跟你说，在美国和加拿大、欧洲我不了解，美国和加拿大家庭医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医疗体系里非常非常重要的。就任何你有重要的病，实际上你应该先看家庭医生，家庭医生开转诊单，你才能去看专科医生。家庭医生不给你开转诊单，你专科医生根本就不接收你的，你懂我意思吗？医疗保险也不同意的。你的家庭医生这通过不过去的话，医疗保险都不让你去看专科医生的，所以你不能够说家庭医生就不行，那这不是混蛋说法吗？
我不看健康医生，我他妈怎么看中华医生呢？你说那话，你看中华医生去，我他妈健康医生不开转诊单，我中华医生他收我吗？对不对？你说健康医生不挣钱，这屁话，根本这些人就没有来过海外，没有来过美国，没有来过加拿大，张嘴就来。你他妈来过，在那儿单能的在那儿待过几天，你有过医疗保险，你有过健康医生，你去看个病，你就说不出这种蠢话来。什么叫健康医生不行？你健康医生干的是个鬼啊！所以呢，算了，不说这事儿啊。还有另外一个啊，咱就算啊，健康医生不行，对不对？咱说另外一个原因没有确认出来是什么呢？是这样啊，张敏在2023年8月31日做了面部的需要麻醉的下颌手术，下颌要做手术，要开刀啊。具体什么手术他没说，但是要做手术。手术之前，2023年8月11日有一个细致、详细、全面的身体检查。那最后呢，加拿大的体检护士和手术的主刀医生全部在他的这个手术前的这个体检单上亲笔签名认可张敏包括呼吸系统在内的身体机能各个方面全部健康正常，可以手术。然而2023年8月11日，8月31日做的手术，8月11日是做的这个全面的这个详细体检，为手术做准备的体检。这一天距张敏因肺癌病逝仅3个半月啊。就是说你可以怪病人，可以怪病人家属，你说你们忽视了，肯定会有一些症状你之前没有注意。我做体检加上医生没出来啊。我8月份去做手术之前做了详细体检，为手术做准备体检，医生也没查出来啊。对不对？那你说我没查出来，我可以说我不是学医的，我不知道她老公学什么的，但反正不是学医的。你加上医生你能跟我说你不是学医的吗？你这个手术的这主刀医生你能跟我说，哦，我不是学医的，所以我也不懂。你们能拿这个做理由做借口吗？你们好意思吗？你们不是学医的，你们是学的什么？你跟我说你的医学是什么体育老师教的是吗？所以呢就这个事呢没法说。我之前呢，我做这个胆的手术之前也是，我去医生看病，医生跟我说我是肺炎啊，不是肺炎，是胃炎，什么食道溃疡。然后呢我把我的病状呢我不就说了吗？说了之后呢，一帮蒙古大夫，我们的这些会员还有一些这个网友跟我说斯顿哥，我听你这个症状，我跟你说啊，你这是胆不是胃，你这医生应该是误诊了，你知道吗？你说我是应该相信这些网友，我还是相信美国的医生？我当然应该相信网友了。我马上就跟医生说，我说医生，网友说了，说这是胆的问题，你赶快给我开个那个检测，我去照个胆吧。那话没把那医生鼻子气歪了，知道吗？后来我找了另外一个医生，那个另外一个医生不是我那个主治医生，另外那个、这个医生呢就跟我说，让我先做胃镜，做胃镜。但我胃镜等了很长时间才能做胃镜。你知道美国这地儿做胃镜，那是你说做就能做的吗？你是谁啊？你是总统啊？那么我的胃镜等了多长时间？等了几个星期，是不是才做了胃镜？那最后不管怎么着吧，让我找另外一个医生给我开了单子，去检查了这胆，最后检查完就果然是胆，那也就误诊了嘛，你懂吧？就是。很多人就说，一说啊，我没说在美国误诊了，你就说你胡扯，美国的医生医疗条件全世界最好的，怎么可能误诊？你可能拿了共产党的钱在那黑美国的医疗，你在海外生活过你就知道，这很正常，这不叫个事儿，你知道吗？所以有的时候还是多相信点网友，相信蒙古大夫。所以呢，就是这样，好吧？那不管怎么着吧，就这样，两个医生呢都误诊了，而且在他死之前2个半月和3个半月，两个医生都误诊，都没查出来。导致他们自己的也就没有注意嘛，对不对？那而且呢，他们看来是每一年都会接收这个体检的，加拿大这个体检嘛，一直都没查出来嘛，你懂这意思吧？那你说这个东西你怪谁？很多人怪病人，怪他老公，你怎么不怪那？你怎么他们家还有个3岁孩子？你怎么不怪那3岁孩子啊？你说都怪你，你没检查出来，你妈得癌症，你要脸吗你们？对不对？你这事儿，你说你妈的，家里医生你不骂，主刀大夫你不骂，然后你去骂那3岁的小孩，骂他老公。什么乱七八糟的，我就说中国人就真的是嘛，中国傻逼多，真没辙，你知道吗？接着说啊，就说不管怎么着吧，这个到了2023年9月28日啊，针对这个面部手术的恢复情况，医生与他预约又进行了一次的复检，也是没有问题。那我妻子不知道呢，这一天距他人生终点就仅有2个月了啊。2023年10月9日第一次的加拿大呢看急诊，到10月7日啊，张敏收到医生的电话，说做了呢这个癌筛检。癌症筛检物的一个血检，结果呢有异常，啊，需要呢重新检一次。那这里边说到医生什么呢？是他9月20日呢去看的呢，叫什么 Touch 的一个呢妇科诊所的一个医生去看了这个妇科，不知道妇科有什么不舒服啊，就看了妇科。妇科的医生呢，哎，给检查出来了。检查出来之后呢，说呢可能有这癌细胞，但是呢不确定，让他重新呢去做呢再做一次检。这是11月7日，
啊。那但是你要知道是九月二十号去妇科看的诊，十一月你就说了，那九月二十号到十一月七号，这中间隔了一个多月啊，对不对？隔了一个半月，怎么才会有呢？哎，美国就这样。哎，你不相信对不对？我跟你说，北美都这样。你做了很多检测，都是你送去了，然后呢做了检测，然后我你说我最小乐了，我嗓子疼，发烧三十八度多，我嗓子疼，我觉得我这个需要打这个什么抗生素是相应，我也不知道，我也不知道，我去医院看病去。然后呢，医生说呢，那这样，我呢拿一个东西进你嗓子，我㧟一下，然后呢我去给你做一个检测，检测完之后要看，如果好像是病毒的要吃什么抗生素是吧？细菌的要吃，不是细菌的是抗生素，我们病毒的要吃消炎药。我也忘了，我想不起来了。反正呢，他要分啊，分就这个的话呢是吃消炎药，那个要吃抗生素，这两个不一样。我说行，那医生做吧，做考完了之后弄好了，弄好了。我说行，那您什么时候给我开药？开药，没有检测完。我说那我坐这等您。他说你回家吧，我回家，那您这我这做不了，我送过去。正常的话，如果快啊，一个礼拜就回来了，那也有可能两个礼拜，因为我要寄过去嘛，他检测完再把验单再给我寄回来。两个礼拜可能死了，医生，你知道吧？你懂我意思吗？我不开玩笑的。然后我就回家了，你知道我能怎么办？我能说什么？我能说什么？我能大闹？我能医闹吗？医闹不把我打死了？美国那医院都有荷枪实弹的警卫的，知道吧？那医闹打死你丫的，我们就回家了，就回家了。然后后来我不知道，后来当时有人问我结果，不知道一个礼拜之后病好了，我就没有再去医院。他说你一个礼拜要没好，你回来我们看看结果。那一个礼拜之后呢，我不烧了。不知道我就没太去，所以到最后我也不知道结果是什么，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是病毒的还是细菌的，应该看出来我也不知道，但我就自愈了，好了，八字硬啊，命大，命小点我可能就死了，你知道吗？就这样，我不开玩笑，就这样，好吧？那就是说九月二十号去看的，到了十月七号才出现，才出来了，一个半月之后告诉你了，我检测了，你这可能有癌细胞。啊，我不开玩笑，就一个多月啊！你中国人你能理解吗？你不能理解吧？你说我九月二十号做的血检，怎么十月七号才他妈给我出结果？那就这样，你服吗？嗯，好吧，那这样子的警讯呢？当时认为只是常规的这个慎重啊，毕竟张敏呢很年轻，虽然肠胃功能的较弱等小毛病一直不断，但身体一直属于呢比较好的。三个孩子全都是顺产生的，没有一个呢是没有一个强健的身体肯定扛不住，所以呢就没有跟癌症联系起来，没当回事儿。但是妻子心里已经开始了犯嘀咕了。这也促使了两天之后决定去看急诊的原因。那现在妻子已经不在了，我现在只能推测，就是当时呢，反正就是说呢，他不舒服了，然后因为医生说可能是癌，就担心就赶紧去看急诊了啊。然后呢是这样，十一月九号啊，我们俩一起呢去这个 Vitro 中心的伦敦 Drug 打了呢这个叫什么流感疫苗，之后呢一起逛商场。当时无论如何也不会想到，这竟然呢是我和妻子人生中最后一次逛街了。那天呢是周四，本来下午要去银行上班，午饭之后呢突然决定呢跟同事请假去离家比较近的呢这个 Victoria Hospital 啊，这个看急诊啊，这个就胜利医院，嗯，中国不也是长征医院胜利医院，这样 Victoria Hospital 是不是叫胜利医院，是不是维多利亚啊，我也不 Victoria 就不能翻译成这个胜利哈，可以也、yeah. 可以不，这个照这个也有这层意思，是不是？有对吧？我觉得就是翻译过来说是啊，胜利医院是吧？然后不知道吧，然后到胜利医院呢看急诊啊，他说在加拿大看急诊呢要等候呢很长时间，所以呢他老婆自己一个人去的，因为他家照顾三个小孩嘛，他自己一个人去的，一直等到下午五点，终于见到医生，做了血检呢和 X 光，并且建议呢张敏呢留一个呢留置的这个针头啊，他在微信里呢抱怨说医生呢露一面就走了，看了一眼就走了。就完了，说呢我等了几个小时，医生就看了我一眼，然后呢就说呢做个血检呢，拍个 X 光，然后回家等着去吧，就完事了啊。那也就是这样，那美国的医生呢，加拿大医生都这样，来了之后呢根本就是先做检查吧，做一圈检查回来再说。不，中国你去看西医怎么样，不也是开一圈检查先查查完回来再说吧，对不对？不都那样吧，然后你就楼里跑来跑去的。中国呢还好，楼里跑来跑去你就做完之后一过一会儿回来拿报告回来就完了。那美国这个呢，他不是那种大医院，他没有，你知道吗？他就是个诊所。然后呢他给你开一堆单子，然后呢开一堆单子之后呢你就可以了，你就开始了吧，你就围着整个城市转，因为呢做 X 光在一个地儿，然后呢做血检在另外一个地儿，你知道吗？你很有可能就是这一圈检查做回来之后呢，你就把这整个城市跑了一圈都有可能，我不开玩笑，真这样啊。就是安排了之后呢，给他留了一个什么留置针头啊。他在微信里抱怨，就说这医生呢开面就走了，等待时间等了那么长时间，就见了医生一眼啊。后来就回家了，然后医生说呢，初步诊断呢是肺结核或者呢急性肺炎，因为可能有传染性，
说呢，这个胜利医院的条件呢无法收治，拥有传染他要去传染病医院啊，所以呢他们就通知呢有医疗条件的 HSC， 这让我这个妻子呢先回家，留下了地址，说呢已经通知了 HSC 明天呢会派专车呢来接你啊。然后呢妻子和我呢都舒了一口气，毕竟现在医学条件呢肺结核也不是什么严重的病症，好好休养，针对性的好好吃药就能痊愈啊。我们呢因为他将来可能的这个治疗，对家事呢做了一些安排，又因为初步诊断传染的可能性，我们把本来在我们家地下室每周一次6个小时的小学生奥数和中英文的教学活动呢暂停了一周，通知了呢其他的学生的家长啊。那么第二天呢2023年10月10号第二次呢看急诊的病学住院。那怎么回事呢？妻子头一天呢不是去做了之后呢，就像说第二天派车来接嘛，回家之后早早就睡了，就盼着第二天的 HSC 呢的医院呢派车呢来这个接他啊。所以呢第二天呢从早上就等到了下午4点啊，没有人打电话，也没有什么，就是你在美国待过你就知道了，待过那么一说你就那么一听，别太当真了好不好，别太当真了啊。到最后呢到了下午4、5点呢还是不行，他说难受，就自己决定呢去这个呢 HSC 呢去他看他的急诊啊。然后呢自己叫了辆 Uber 呢停在了我们家门口。张敏走前呢对女儿说妈妈很快就回来了啊，不要担心。然后呢拿着一个小画包呢就出门了。走出去几步呢回头看了一眼，发现我大女儿呢透过这落地窗还在看着她妈妈。然后呢她呢就看逗她女儿嘛，就一边笑一边两个手呢做着小兔子长耳的样式，然后双腿的并着往前跳，就逗女儿开心。然后呢摆摆手说不用担心了，就自己就进了 Uber 就走了。然后从此之后呢就再也没有回过家。啊，走了之后就再也没回来。到了医院呢自报家门啊，就说那个我怎么回事，我为什么来，说昨天医生说了说你们派车接我。医院说你们不找乐吗？然后呢据这个张敏呢给我回的，他老公在家照顾3个小孩吧，他自己去的医院。回的信息说呢说医院说了说今天不一定能得到呢检查。说急诊室呢说呢你等电话。说你呀、啊、你这样吧，你先回家等。过两天呢我们有这个可以的查了之后呢我们告你啊。然后呢我们就心想呢说当天是周五星期五了，说这一回家呢就得下周一再说了。那这个就这样，他六日呢你就他不看病不看诊啊，就回家再说。啊，所以呢他说总之呢他就猜呢医院呢对这种不请自来病人似乎也不太热心。虽然胜利医院呢已经通报过了，但是医院觉得自己手头事太忙，你这一个肺结核呢也不太顾得上，要不就算了。就在张敏做好了回家过周末的准备的时候呢，有护士来直接把张敏呢作为肺结核病人呢这个给隔离了，说你有传染病隔离了，这算不错了，算是把我妻子呢给救了啊。在一个挂着呢这透明塑料布帘的这个隔间半隔离着等待医生。到了晚上7点，张敏在未做任何检查的情况之下被带入了隔离病房。那么因为到最后也检查不了，检查不了先进病房嘛，进了病房。护士说呢至少要住院2周啊。那看来急诊的医生呢阅读了来自呢胜利医院的这个通报。就看了这个通报之后呢说呢要不干脆那样吧，先住院吧。然后初步决定将张敏呢当肺结核病人呢收治。晚上呢抽了血又做了呢心电图，还是呢没见到医生，还是这样先那个检查，就全都是呢先检查再说啊。然后呢这检查你等一两个月可能得到，那一整夜过去了，第二天医生来了抽了呢这个肺部的这个积液。张敏说一下子舒服多了。医生呢还说呢要进一步呢检查才能确诊。最大的可能呢可能是结核，也可能是真菌感染，或者是呢这癌症。不过补充说呢，说癌症的可能性呢其实不大啊。到了上午10点扎了留置针啊，从此一整天呢主要呢是做呢各种检查，没怎么吃东西。到了晚上7点多张敏的血氧呢突然呢降低了啊，医生要给他呢这个呢吸氧啊。那从这开始吸上氧之后呢，从此以后绝大部分时间里呢就没有离开过呢这个吸氧的设备，一直到19天后离开这个世界。19天之后呢人呢就没了，快30分钟了是不是？那好的，第一段呢先讲到这儿好吧。